诗篇21篇，大笔的诗交予圣乐长。上主啊，王为因为你，互伊的快乐欢喜；为因为你，互伊的胜利非常快乐。伊的心意爱的，你已经有互伊；伊的喙所求的，你拢有答应。因为你用大福气得迎接伊，用纯金的王冠戴伫伊的头壳。伊对你求活命，你有互伊，互伊的岁寿久久长长。伊因为你，互伊的胜利得到大荣光。你将尊贵威严赐互伊，你互伊有大福气到永远，互伊伫你的面前欢喜快乐。因为王倚靠上主，搁因为至悬上帝的慈爱，伊的王位永远稳固。王的手画掠着一切的对敌，伊的正手画掠着所有怨恨伊的人。伊一个出现，会亲像炎热的火炉，甲因烧灭。上主啊，你一个出现，要伫大受气中甲因吞落去，要用火甲因烧灭。因的子孙会对地上受糟灭，因的后代会对人的中间消失。因要用阴谋陷害伊，毋过因的计谋袂成功。你要互因活转身逃走，要开弓射因。上主啊，起来，显示你的快乐，阮要吟诗称赞你的大权能。